同学们，刚刚颁布了学员管理条例，你们为什么不给我敬礼？同学们，这是我在中国第一次给学员，尤其是给你们八路军战士第一次讲课，我真的非常高兴。 我也非常激动，但是你们不给我敬礼，就说明不承认我这个教官。既然如此，我只好请领导派别的教官来给你们讲课了。对不起。 你们这是干什么啊？还要不要上课了？还要不要学飞行了？照你们这个样子，空军还要不要组建了？被日本人进，空军照样建。就是，八年抗日怎么熬过来了？万军之将不会接受咱们的理念。对，还就是不会。 上完了，对不起，恐怕这个课我不能上了。校长，学员管理条例刚刚颁布，我去给学员们上课，可是这些学员拒绝给我敬礼，所以我只能放弃教学工作了。警察教官，你把学员们给不给你敬礼？ 看得那么重吗？非常非常重。如果作为我个人，我无所谓。但是作为一名教官，学员们必须给我敬礼，否则就请校长和政委派别的教员去教这些学员吧。我还是回我的机场修我的飞机。 现在就是严厉的批评，纪山教官。老罗，你到教室去看一下。这都什么情况？校长，
各位，这个不难理解，大家不妨想一想，在过去的八年抗战中，这些学员跟日本鬼子打了八年仗，在战场上那是刺刀对刺刀，那是你死我活呀。现在可好，一下子让他们来个180度大转弯，给日本人敬礼。不要说我们的学员，恐怕换任何人一下子都转不过这个弯来。这也怪我们在制定条例的时候想得不周全。我看啊，先不要急于要求我们的学员，我相信我们的学员慢慢会理解其中的道理的。那这课怎么办？还上不上啊？我去上了。我不在乎学员敬不敬礼，教学不能耽误。为什么不敬礼？啊？说说理由。报告。讲。有的同学认为教师可以敬礼，不愿意，那是因为敬礼是给战友和同志的，不是给敌人的。这些日本人是敌人吗？以前是。说现在。吴队长，条例规定见着教官要敬礼，但是这些小日本人是日本战俘，不是我们的教官，我们不敬礼没有违反规定。你说的没错，你们两个坐下。同志们，他们是战俘，并且不是我们部队编制内的正式干部。我现在给大家出一道思考题，请大家好好的想一想，我们对于那些投降的、知罪的、认罪的、必须以实际行动赎罪的、给我们干活的这些日本人，该不该接受和尊重他们？请你们认真的想清楚。你，不，你们不要向我敬礼，我要向你们敬礼。第四连成飞行队，我早就连个耳刮子上去了。如果学员再不向我们敬礼，我们就拒绝教学。我早就说过，不能相信那些八路的，你们就是不听。我们罢教，看他们怎么办。不要说了，越说越错。我们在八路军的航校里工作，罢教，你们罢谁的？啊？罢谁？是在霸我们自己。可是，队长，条例是他们定的，不执行是他们错了。学员们没有错，是条例上规定，学员见到教员要敬礼。可我们并不是中国军队的在编人员。人家尊重你，才向你敬礼。大家不要忘记，
我们是投降的侵略者，是俘虏，所以不要去要求那些不属于我们的东西。我们不配学员向你们敬礼。今天我们在这里工作，是在弥补同胞们犯下的罪行。学员们也是人，我们必须要清楚，中国百姓在日本发动的这场战争中受到的伤害太重了，我们要理解。是。老值班，听见了。